一看，这是 AI 画出来的辛普森，总感觉没那么搞笑，还是原始画风最好看。辛普森竟然在家里潜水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鱼缸。地铁站也有跟家里一样的沙发，他每天都要被上万人坐，沙发被一家人坐久了，竟然能把他们打印出来。辛普森变成九宫格，他们都去抢沙发，只有爷爷睡过头。这天狗子在客厅跳舞，一家人就盯着他看，狗子尴尬的恢复原样。巴特把气球放在沙发垫下，等待老爸坐上去。辛普森家的客厅竟另有玄机，怪博士在拿弗兰德做实验，一家人被做成假人，用来做电动车的撞击测试。今天辛普森的出场方式很特别，用的是保龄球机器。这是辛普森的第500集，所有人物都到场庆祝，阿布甚至把大象都骑过来，大家沉浸在美好的气氛中。突然丽莎觉得不对劲，这才第499集，老谋子公布实情，福克斯不再赞助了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辛普森一家有多搞笑，竟在沙发上烤面包，侯默不止一次引火上身，甚至点蜡烛都能自燃，就连玩碰碰车都被针对，一家人把他堵在墙上撞，第二天他就疯了，还向心理医生求助。侯默彻底放飞自我，成为皇后乐队的主唱，这一劈叉裤子直接裂开。刀的口头禅风靡全球，丽莎继承了老爸的音乐天赋，把全家人变成音符。每一集的开头，丽莎都被老师赶出教室，没人知道她去哪了。这次老师跟了出去，哼哼，那样呗。老师表扬他吹得很好，但下次不要再吹了。另一边，一家人还在等他玩片头游戏。巴特恶作剧校霸，在他头上写到此一游，没想到被同伴抓包，逼他穿上女孩的衣服，同学们都惊呆了，接着无情地嘲笑他。最后校霸把修正液涂在他眼睛上，不开心就要多吃点。侯默给孩子们做示范，这是什么神仙般的味道，就连烟雾都不能浪费。这集辛普森让我们更了解侯默，即使他受尽人间疾苦，却依旧热爱生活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辛普森一家有多逆天，竟能死而复生，这是抢沙发时的动作捕捉，可见他们有多拼命。侯默刚坐上沙发就被抓娃娃机带走，突然有一天沙发被银行的人抬走，侯默哭得泣不成声，只要他们把钱还上，各种款式都可以挑选。辛普森家的沙发竟能生孩子，侯默小心翼翼地接过沙发 baby， 下一秒就摔在地上。幸亏这只是个沙发，沙发气得离家出走，躲到了报纸里。他先是来到篮球馆，辛普森一家追了上去，沙发又躲到证券市场，他们再次扑个空，直到进入商品栏，辛普森一眼就认出自家沙发。他们还客串到漫画的板块，搞得节目都乱套了。这次辛普森早已埋下陷阱，在寻人启事里求他回家，辛普森和沙发终于大团圆。这是个辛普森片头小游戏，玩家可以自行选择人物，所有人都知道辛普森一家有5口人，但游戏一开始就结束了，原因是片头沙发最重要。这集辛普森讲述了沙发的特殊性，他让一家人有了活着的方向，无论如何都要坐上沙发，即便拼上性命也在所不惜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恶魔之子彻底疯了，扬言要杀了妹妹，甚至会男扮女装跳舞。一周前学校举办消防演习，演员身上的火越烧越大，消防管道却被接到体育馆。校长正想教训这兔崽子，突然一个巨浪打了过来，整所学校陷入到一片汪洋中。侯默得知有一种听话药，吃完就会变乖变聪明，为了让巴特吃药，侯默以身施法，吃完整个人浑身抽搐。这药果然管用，连教室外的狗打架都无法影响巴特。他每天用功学习，还能帮别人辅导功课，可没过多久巴特就疯了。医生解释这是药物的副作用，他不想再吃任何药，看到听话药就疯狂地往嘴里炫，他开着坦克横冲直撞，所到之处哀鸿遍野，还撞翻了载着期末试卷的货车，同学们都视他为英雄，眼看他就要炸了学校，这时马基挡在他面前，巴特将炮口对准天空。这集辛普森讲述巴特改邪归正，变得听话懂事，但那并不是他的本性，压抑天性只会造成更深的伤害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辛普森一家有多疯狂，不仅在家里冲浪，还养了2条鲨鱼，一家人参观魔术表演，服务生猜中侯默爱喝啤酒，马基上台配合演出，被放在四扇闸刀上面，随着魔术师手起刀落，他的身体竟变成4只小猴，转瞬间马基从香蕉里出来，巴特从此迷恋上魔术。突然从天而降一条大鱼，砸坏了汽车，随着画面上升，原来是宇航员丢的，修车费要上万元，父子俩去街头卖艺赚钱，可一天下来才赚了6块钱，两人大吵一架，留下
巴特独自在风中凌乱，没想到可怜的他得到路人同情。巴特竟打车比侯默先到家，并吃起了牛排大餐。他们继续到广场行骗，有了魔术的加持，父子俩百试不爽。这时爷爷也加入进来，三人准备干一票大的。他们骗光了老人们的积蓄，突然侯默被戴上手铐，原来他早已被警察盯上。可下一秒，警察也是假的，父子俩竟遇到了同行。侯默不敢把这件事告诉妻子，随便编了个劫匪的样貌。没想到第二天，门卫威利被抓了起来，所有人到了庭审现场。侯默后悔自己犯下的错误，原来这一切都是家人策划的。他们希望父子俩能永远不再行骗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注意看，这只会尖叫的毛毛虫，竟是 S 级保护动物。来到辛普森一家，就如同地狱一般。侯默在结婚纪念日送给妻子一个中式池塘，不仅做工精致，里面还养了很多锦鲤。玛姬对这份礼物很满意。正当他享受时，What was that？ 好家伙，竟是只毛毛虫！侯默立即闻声赶来，他一把抓住这个丑东西，就要送他去见死神。突然，一个安全局的人出现，表示这是濒危物种，如果他死在辛普森一家，侯默将会进监狱。但虫子的天敌实在太多，一家人要承担起保护他的重任。都大半夜了，虫子还在那儿叫个不停。玛姬喂了他几滴洗洁精，虫子狂吐不止，每天觉得生无可恋。突然，狗子又将他叼住，幸亏巴特及时赶来，他急中生智，用小猫换了虫子一命。晚上侯默还要给他讲睡前故事，虫子快被烦死了。侯默抄一翻书，竟把他给压死了。这时侯默内心的恶魔出现，同时天使也现身，但还是道高一尺魔高一丈。侯默随即挖个坑，就要把虫子埋了。突然安全局的人出现，幸好虫子还剩最后一口气。侯默因杀虫未遂，被判处有期徒刑200个小时。我是爱说动漫的小酱酱，记得关注我哟。辛普森家的衣服成精了，一家人躲在角落，冻得瑟瑟发抖。刚穿上衣服就被耍了，竟把画当成了客厅。侯默才不管那些，这次做得更逼真，把一家人都给骗了。原来是尼尔森搞的鬼，辛普森一家总坐不上沙发，尼尔森竟亲自下场。他甚至把一家人做成硬币，是要除掉主角光环。尼尔森将硬币放在铁轨上，经过火车无数次碾压，硬币被压成了扁平状。他正得意，突然一辆火车将他带走。尼尔森兄妹俩收到很多糖果，原来是巴特假扮的。他不满意万圣节的礼物，觉得丽莎的糖果更好，对方可不想分享，拿起一块吃毒食。巴特忍无可忍，使出祖传掐脖术，丽莎顺手抄起花瓶，疯狂地砸向巴特。他抄起火钳，却误伤到老爸。侯默意外躺枪，他要好好教训这个不孝子。侯默用火钳夹住炭火，甩向巴特，却意外扔到爷爷身上，提前给他火化。玛姬再也看不下去，侯默并不听劝，把两个逆子掀起来，接着用地毯将他们卷进去，拿起棒球棍痛扁孩子。玛姬二次警告，随即掏出了一把喷子，辛普森一家炸了，甚至有时会撞碎一地。不管死多少次，平行世界的他们无穷无尽。辛普森一家打破了二次元，还会遇到700斤的胖子，那也不妨碍他们抢沙发。如果未经允许插广告，一家人会毫不留情地踩死他。这天沙发上没人，原来是侯默忘带钥匙，全都被关在门外。其实辛普森一家是荧光体质，不开灯也能看到。飞行器早在20年前就有了，而且小麦驾驶的最溜。他们偶尔会走错片场，比如金大叔访谈秀。辛普森一家从此爱上了综艺。侯默发现来不及了，一家人中途下车，向着演播室狂奔。一个街头魔术师吸引了侯默，他掏出兜里的所有钱压住，不出所料，这个月的工资全交了学费。一家人赶到时已经迟到，保安死活也不让他们进。侯默一记头锤攻击闯进直播间，女助理拦住去路，侯默可不怜香惜玉，带着家人闯进演播室。没想到这一过程被全程直播，主持人破口大骂，难道不知道这是直播吗？真是不爱套路出牌的一家人。辛普森一家有多惨，竟需要鸟来投喂。虫子吃多了就会变成鸡，你太美。侯默这个沙雕竟把蛋给做碎了，还不忘尝尝味道。一家人被做成飞镖，个个都能成功上榜，只有侯默胖的哪都上不去。他还想一人独占沙发，一家人直接坐到侯默身上。辛普森很崇拜消防员，学着他们的下楼方式，侯默却胖的下不来。打印机把一家人打印出来，就连机器也被侯默卡住，他每天都胡吃海塞。巴特偷走了老爸的啤酒，把酒扔到了后院的电线杆上，侯默正吃得起劲，才发现啤酒竟挂在窗外。他气得冲到外面，尝试爬到树上去勾，为了喝酒他不惜铤而走险，没想到这上面还有电。侯默尝试了无数次，直到天都黑了，他挺着大肚子依旧不放弃，还尝试着直接喝。就这样一次次的触电导致附近的电线开始短路，直接影响到整个城
事，最终陷入到一片漆黑。辛普森穿越到我的世界，身体突然炸了。巴特抄完黑板回家，跟往常一样踩在老爸车上，他竟然摔死了，这导致丽莎也一头栽到墙上。下一秒，玛姬带着小麦回家，直接把红墨给撞死了。杀手还在家等着他们。巴特死后变成虚拟人，重复往日的生活。悲催的红墨在游戏中也要上班。玛姬带着小麦逛超市，竟把女儿当成商品扫码，幸好被收银员装进购物袋。丽莎演奏的电子音鹤立鸡群，被老师赶出教室。红墨下班扔的燃料棒被巴特捡走，游戏中的他就是神一般的存在。小麦的驾驶技术也变得一流，各种漂移过弯，这次再也没有失误，一家人都安全抵达。只有红墨是地狱难度，再次被母女俩追着跑，一家人幸福地活在虚拟世界，每天到处闲逛。这里完全还原了春田镇，日常的任务就是过各种关卡，到家就算顺利通关。